来到樟宜 Point Ferry 这边喽。所以我们准备坐船去乌敏岛。Java Wetland， 这里肯定是去 Java Wetland， 就这边喽。后面点，很多哎，我们来到他的家。Hello， 哇，这个树林很大，要拍照吗？我那些树挺高，快许愿，许愿我一切工作顺顺利利，中多多中马票。哎，那边有个电的，可以 charge 东西的。哦。
菜的话 ，OK， 我们不懂用我几久，骑脚车走路加骑脚车加就走路，我们来到什么 Java Wetland， 干嘛去吧？Yes, press. The tag. 你还没另外一个登机，希望啊，正在给他找。我好像有。来，宝宝 ，open for you。洗一下。A few moments later. Come. Yeah. 洗没了？有 Malay apple 呢？在你看到 Malay apple。No, Daddy Tower. Oh my god. 哦，这么近啊。好近。还有很远。哦，不是一公里，是一百米的。风大的。在上面的。我跟你讲啊。Baby 也是有。I do want. You want?妈妈，到不了，走啊！两个阿姨，我干嘛这边 ？Hello， 去喽！妈妈，我累，脚痛，他们在拍照嘞。可以再来的、啊，好不快，其实可以再来的、啊，弟弟、啊，也不容易。我该八个礼拜来。这是什么来的？嗯？那我们去上班去。走呗。那我们经过什么去？
现在只有司机师傅。你没有拍照。不给妹妹。对，你看见什么了？猴子，好吧，屁。现在1:40结束了我们的普拉武兵脚车半日游。OK, say bye bye. Bye bye. Bye bye. Have a nice day. 关你什么事情？尤其是下坡速度这样快。我要抱你。
新加坡本土岛。现在我们要去吃出名的樟宜纳西冷马。OK。OK 啦，那我们买到这个 famous 樟宜 village nasi lemak， 所以我们买这个是四块半的 set， 四块半就是有 otah， 有 chicken wing 鸡蛋，好，很出名，都不知道好不好吃，等下我们出来看。好吃啊，不错。OK 啦，我们吃完我们的午餐，接下来我们要坐巴士回去了，拜拜，拜拜，拜拜，好，你好吗？